乌军袭击莫斯科，转身遭到了3记重锤，还有更强硬的回应等着基辅呢。各位好，欢迎来到康讯说。俄罗斯首都莫斯科再次遭受到了无人机的袭击。那据悉呢，在5月30号当天，8架无人机突入到了莫斯科上空，被俄军的防空系统和电子战系统给拦截。虽说这些无人机并没有造成严重的人员伤亡，但是爆炸产生的碎片给当地的多处建筑物是造成了损害。在俄罗斯方面看来，这是继上次无人机袭击克里姆林宫之后，乌克兰策划的又一起针对首都莫斯科的恶性袭击事件。那事实上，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基辅方面已经是策划了多起针对俄罗斯本土的袭击事件，而无人机突袭则是他们最为常用的手段之一。表面上来看，西方国家跟泽连斯基口口声声地称这不会打击俄罗斯本土，但是事实证明，这些承诺完全都是虚的呀。俄外交部门已经是明确的表态，俄方会保留采取最严厉的措施去回应乌克兰针对俄罗斯的一系列恐怖袭击事件。最严厉的回应措施，普京是并没有开玩笑。几乎在乌军对莫斯科发动袭击的同一天，俄军在24小时之内第3次对基辅发动了空袭行动。据乌克兰官员表态，这次袭击的规模十分的庞大，俄军的空袭来自于不同的方向，分成了好几波行动，给当地的防空力量是造成了相当大的压力。据悉呢，这是基辅在5月份遭受的第2次致命袭击，也是俄军在当月对基辅发动的第17次袭击。其实呢，早在乌军第1次袭击俄罗斯本土的时候，就应该会预料到有这么一天了。在袭击莫斯科之后，就遭到了3记重锤，那证明俄军不报隔夜仇。而俄罗斯呢，外交部最严厉的回应措施的这一言论，也说明莫斯科忍耐的限度正在被基辅以一次又一次的袭击给消耗殆尽了。那接下来不排除俄军会发起更多的袭击，甚至会动用核武器的可能性。毕竟，乌克兰的反攻计划已经是日益临近，在西方国家的全副武装之下，谁都不能够保证乌军的反攻能够进行到哪一步。那别忘了，在基辅的手里，那可是握着诸如暴风阴影巡航导弹、西方各国的主战坦克以及英国提供的贫铀穿甲弹。那这些武器一旦出现在了俄罗斯境内，就势必会造成极大的伤害。那到时候普京将不得不考虑使用核武器来维护俄罗斯的国家安全。事实证明，俄乌双方在实力上的差距是十分悬殊的。这乌军对莫斯科的行动只能是小打小闹，而俄罗斯对基辅发起的空袭呢，则是致命的。如果泽连斯基不能够认清这一点，那选择继续跟着普京硬刚的话，还会有更多更强硬的回应在等着基辅呢。好了，本期节目就进行到这儿，欢迎点赞转发，留下您的精彩评论。